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4年6月5日，星期三。这个视频呢，跟大家聊一下呢，就在昨天啊，刚刚发生的一件事情，就是老拜登啊，在白宫接受了《时代周刊》的一个采访啊，关于这个台湾问题。貌似呢，他进一步的明确了，基本上就很清晰了啊。我们来看一下他接受采访的这个内容啊。我看了那个视频啊，这个内容它是有这么三个层次的啊。那么记者就问他说，如果中国大陆武统台湾的话呢，美国会不会保卫台湾啊？然后呢，他就说啊，他说我们美国啊会遵守我们历代总统所签署的那些历史性的文件啊，我们是不寻求台湾独立的。但是如果中国武力改变现状的话，我们不排除使用武力来保卫台湾，这是他第一方面的意思啊。如果说单就这句话的话呢，其实他也不十分的明确，因为呢，以前他也说过啊，他呢当选总统以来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这已经都是他第四次就是不是保卫台湾这件事情来回答的。那么前两次呢，他都是说我们会保卫台湾啊，然后呢，第三次的时候，他就明确的说呢，我们会动用军队来保卫台湾。还记得上一次那个记者还问你什么意思？动用军队？你是说那些男男女女哈会来保卫台湾？他说是的，对不对？那么他说完这话以后呢，咱们挖岛的那些台独分子们呢，好生的兴奋啊，一阵兴奋，就觉得这是非常明确了。但是呢，我认为啊，他那句话他还可以往后稍啊。我说我男男女女哈保卫台湾，我在哪儿啊？我在哪儿？这些男男女女呢，我都用口头的这种形式啊，或者是我排成一长队啊，在我自己家里面排成一长队啊，从道义上来支持你啊，这也是一种支持啊，这也是这种支持，并没有说我参与到这个大战当中啊，是不是？那么接下来这一次啊，他就不一样了。这次记者又问说哈，说是不是说我们的军队哈要登上台湾岛？以这种形式来介入啊，然后呢，他又说了，他说根据情况了啊，他说军队啊分这个地面上的部队啊，还分这个空中的，还有海里面的这些啊都不一样的啊，根据情况啊，哎，那要这样一来呢，那又不明确了啊。然后呢，这个记者又问他说：“我们是不是啊，要从菲律宾啊等那些岛屿上哈，那些军力部署，这些部队呢，从那儿出发来和中国大陆的军队呢进行战争哈？”然后他说什么呢？他说啊，我不会过多的深入的讨论这个问题呀，就是说他这一次哈，比以前他又明确了。他又明确了，对不对？他那意思是说呢，会到这个战场这个地方来。那么至于说是动用地面部队呀、空中部队呀，还是海里面呢？然后呢，这都不一样。这他说的，这都不一样啊。如果说地面的话呢，那你就是到台湾岛这儿来了，对不对？那你要是动用海军的话呢，那你有可能就跟那个上两次啊，中国的东部战区进行围岛演习一样啊。2022年围岛演习的时候呢，他有两艘航母啊，从这个日本那块儿呢就南下，对不对？南下到了一定程度以后，哎，末头又回去了啊。那么这他也是动用了海军了，对不对？那么空军呢，就是说他航空母舰出来以后呢，哎，空军的飞机啊，或者是侦察机啊，上来飞一下呢，那也动用了空军了。我估计这个赖清德等等哈，他们现在心里面呢，可能是啊，就底气更足了啊。他说，瞧瞧瞧瞧啊，到时候呢，大陆如果打我们的话呢，美国是明确的，一定会出兵的啊，不管是地面部队啊。海军也好，空军也好啊，视情况啊不定啊，会出兵的。其实呢，你要是仔细琢磨琢磨呢，美国如果哈想把他说的这些话捎回去的话呢，他也有可能的啊。那么这个拜登哈在一开始上来啊，他就说啊，
关于我们历代的总统啊和中国所签署的那些文件啊，我都承认啊，我全都承认，我们是不支持这个台独的。因为呢，在之前的时候签的文件啊，都明确的说啊，他们就只承认一个中国啊。那么他这句话呢，他们是不否认的，我就承认一个中国啊。那么我是不支持台独的，我相信呢，这都是说的真话啊。美国想干嘛呀？美国想干嘛？美国呢，其实啊，他并不在乎什么台湾的这个独立啊，还是统一啊，这件事儿他是不在乎的。他在乎的是什么呢？他就要让你保持啊这种互相斗争的、互相对立的两个势力的存在啊，最好让你呢势均力敌呀、啊。我呢总是能抓住一边对付另一边啊。那么现在看来呢，就是台湾的那个台独分子比较契合美国，对不对？美国呢就要打压中国大陆啊，中国大陆呢是对他形成威胁啊。那么台湾这些台独呢是愿意绑在他那战车上，那么现在他就是拉着台独来打中国大陆啊。其实呢，你知道吗？在历史上哈，美国呢曾经在1949年的8月份啊。中华人民共和国是1949年10月啊宣布成立的啊，1949年8月份的时候呢就已经是建了分晓了。那么美国呢就发布了一个哈几百万字啊还是100万字的一个文件啊，那个文件就是《中美关系白皮书》。这个《中美关系白皮书》里面哈就披露了美国和中国啊100年的关系史。所有的文件呀、书信呀、电报啊等等的记录啊、笔记啊这些东西哈，一概全都公布出来了。那么在这个文件当中哈，其中呢就包括中国大陆国共进行国内内战的那个过程当中，美国对于中国的这个干预。他们是怎么干预？他一会儿呢支持这边，一会儿支持那边哈。他其实呢曾经啊，当时呢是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国民党，对吧？这两党呢其实就是在斗了啊，因为各自的军队呢在进行内战，对吧？那么曾经有一段时间，主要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啊要过长江，打过长江那个阶段呀，美国那会儿是希望国民党和共产党呢进行合作的，他希望中国建立一个什么呀？建立一个国共两党共存的这么一个联合的国家呀。这个现在我们看来对美国是非常有利的。他呢，为什么说在全世界推行那个所谓的那个民主啊？因为那个民主，这个我都讲过多次了哈。就简单的说呢，他就把你分成帮派呀，他以便在里面挑事儿啊，或者是抓住一边对付另一边啊，这是他一贯的伎俩。所以呢，他那会儿啊，就希望国民党和共产党呢能形成一个联合政府啊，他是真心真意的，他那会儿就希望是这个样子的啊，他的目的呢是很明显的。那么他现在呢，他又说了啊，他说呢，如果中国政府哈无力改变现状的话，他现在呢就想让你们保持现状啊。我们有的人就是说哈，这就叫现实台独。美国呢，他不管哈。美国呢，我就是想让你这两边哈保持这种现状哈，斗就让你们两边斗啊，老是牵扯你的精力，牵扯你的感情，牵扯你的军力啊，牵扯你的经济，牵扯你的民意啊，就让你们形成分歧嘛。这个分歧呢，比那种国共联合政府的那个分歧更是他想要的。因为国共形成这两党，就跟现在所谓的那些民主国家似的哈，这种斗争呢，说实在的啊，它还没有消耗性那么大啊，没有消耗性那么大。那么现在呢，这个台独啊和14亿人民，它形成了一种呢如此的针锋相对啊，如此的有你没我，有我没你哈，
就完全是一个敌对的状态。那这种情况，美国更高兴了，对不对？他肯定希望你这种情况保持下去呀。前两天我不是跟大家说了吗？哈，美国众议院的外事委员会的那个主席哈，他率领的那个众议院的那个代表团到台湾访问的时候啊，那个迈克尔对吧？他说了一句话，就说。他说是啊，中国自从和美国建交以来，他说哈，这次的军演就表明了中国压根儿就不想实践在中美建交的时候对美国所做出的和平统一的承诺啊。请注意，他就说的这句话啊，就是说啊，中国哈从来就不想实践和平统一的。这个承诺啊，我已经是好几次啊，经常提这句话。我觉得这句话呢，他就是自我打脸啊，他自我就承认了。首先，他承认了这个一个中国啊，两岸是同属一个中国的，不然的话哪来的统一啊？第二呢，他就是说了哈，中国的这个军演啊，就打自己脸了。你用这个军演表明，你压根就不想和平统一啊。我认为他这句话正好就证明了中国是寻求和平统一的呀，因为呢，中美建交是79年到现在啊，已经是快半个世纪了呀。中国等了快半个世纪了，在等什么？在等什么？寻求的是什么？不就是和平统一吗？如果不是寻求和平统一，不就早就打了吗？再说了，这次的军演是表明了中国不想和平统一吗？正好表明中国想和平统一啊！中国如果不想和平统一的话，直接就打了呀，对不对？多少中国的民众呢？急的是摩拳擦掌啊，急得够呛啊！多少民众现在都埋怨中国政府太过软弱了，为什么老是不动手？我们又不是没有能力，对不对？你美国，你现在哈，你说的话，您都没有办法把这个事情说清楚。你一开口，就说明了中国政府做的事情呢，都是正义的，中国人民解放军呢，就是仁义之师啊。再说回来哈，美国就想干什么？美国就是想让你保持现状啊，保持现状啊，就是你一直不统一，一直不统一啊，这就是他想要的。凭什么呀？凭什么？那我就想问你了啊，如果说你历史上所签的那些，你全都承认啊，你愿意去实践的话，那我就问问你啊，你和中国在建交的时候所签的说哈，说对台湾的那个军售哈。逐渐减少，直到没有这句话，你是如何实践的呢？如何实践的？对不对？你的军售不是减少，而是增多呀。一开始的时候呢，确实是有所减少，可是呢，最近的这些年以来哈，就咱们这一代人和咱们的下一代人都亲眼目睹了美国对台湾是如何来挑事儿，如何来纵容他们的，对不对？现在为什么拜登啊又说了这句话呢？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呢，他上任以来哈，这4年不到，这已经是第四次了。每次呢，就是中国大陆啊不买美国的账啊，中国大陆就强硬的时候啊，每次呢，台湾的台独分子啊有点胆虚啊，不敢再冒进了啊，不敢跟大陆来硬的时候呢，这个美国就跳出来了，就说这样的话啊。他的目的无非啊，就是吓唬中国大陆啊，同时给台独分子撑腰打气，他无非就是这个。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呢，在今天的外交部记者会上，也有记者问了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啊。我们来看，是这个塔斯社的记者问的啊。塔斯社的记者问说呢，美国总统拜登在接受美国《时代周刊》采访时表示，如果在台海两岸发生军事冲突，他不排除美军介入的可能性。请问外交部对此有何评论？我们来看看毛宁是如何回应的。毛宁说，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不容任何外来干涉。任何施压和威胁都丝毫动摇不了中国政府和人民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坚定意志和强大能力。台海的真正现状就是两岸同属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如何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自己的事情，
我们敦促美方认清台独分裂势力的本质和野心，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恪守不支持台独的承诺，停止武装台湾，停止以任何方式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任何的错误信息啊。这就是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毛宁的回应啊，这回应呢是一如既往的告诉美国，我们统一的决心啊是不可改变的，我们统一的最终的结果呢是不可改变的，我们一定会统一的。就像我之前无数次说的啊，大家不要着急啊，统一的这个主动权完全掌握在中国政府的手里啊，什么时候统一，以什么方式统一啊，这都是由中国政府说了算的啊。正像很多的中国人所认识到的，中国已经不是以往的中国了啊。中国现在呢，是中国历史上最强大的时候啊。拜登说哈，什么啊，地面部队呀、空军啊、海军啊，你来试试，你来试试啊。说句不好听的话啊，你为什么从阿富汗撤军了？为什么从阿富汗撤军了？你连阿富汗那种啊，根本就不正规的，那跟我们以前的时候呢，共产党在想当年当初的时候一样啊，什么都没有，对不对？没有枪，没有炮，全靠从敌方那里去俘获来的呀。你现在啊，如果你去阿富汗的话呢，阿富汗在街头上还展出啊，就他们俘获的美国的那些武器装备啊。一些大坦克在他们的街头还在那儿作为展览呢。阿富汗的塔利班啊，他由一开始就是一个游击队啊，到最后其实他仍然是一个游击队啊，一点都不正规啊。你搞了那么多年怎么样啊？你美国是不是灰溜溜的就走了呢？啊，经过韩战呀，经过越战呀，经过中东的各场战争啊，现在美国就总结出一条哈，我就打这个代理人战争啊，我不再亲自上阵了，我亲自上阵啊，就是不会达到结果呢，我还不好从中这个撤出啊。说到这儿，我还跟大家说一个，就是1949年8月5日啊，美国所公布的那个中美关系白皮书里面啊。就声明的那样啊，就是说从那儿开始呢，他们会在中国共产党和国民党之间呢保持中立啊，我不再介入你们了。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呢，就是啊，国民党在和共产党这个国共内战的过程当中啊，打败了，完全失败啊，这个呢跟美国一点关系都没有啊，这完全就是蒋介石本人的无能以及蒋介石政府的腐败造成的。这就是1949年8月5日《中美关系白皮书》里面呢所阐明的。美国一贯的就是这样啊，就是说他会支持一方，当他败了以后呢，他就没脸了。那他如果亲自上阵的话，那更没脸，对不对？所以说哈，他现在很明显的，他立了一个原则，我不亲自上阵。最近呢，又小小的证明了这一点啊，就是在红海那个地方，胡塞武装2次打击了他这个航空母舰，现在呢，他又没脸了。只不过呢，他对外说没打着，没打着哈，我厨房里照样在做饭啊。这说明什么呀？人家胡塞武装公布了2次的视频啊，如何的攻击了你航空母舰，倒不是说胡塞武装哈，就是2个炸弹哈，就能够把你一个航母给你完全摧毁，那倒也不。不是啊，你美国呢，就是说你上升期、你强盛期的时候呢，你尚且连一个塔利班你都打不过，对不对？那么你想当年啊，就是最盛最盛的，已经在二战的时候证明了你美军呢所向而无不利，对不对？没有一场战争呢是你打不赢的啊，只要你一出马，对方呢就灰飞烟灭哈。那么不可一世的日本呢，每一次的战争几乎都证明了日本的无能、日本的溃败啊、日本的死亡的人数啊、日本设备的损失啊，是远远高于美国的。那会儿的美国哈，多么的牛叉啊，对不对？然后呢，在朝鲜战争当中怎么样？怎么样啊？中国人民解放军啊，叫中国人民志愿军哈，一出手啊，跟你联合国军，你已经都打到了鸭绿江边了哈。
然后呢，就给你一路给你推回到三八线的一南了吧，对不对？你不得不承认吧，是不是？你现在你还和如此强大的中国人民解放军，你还想打？他连出手都不敢出手，他也就说说而已，过过嘴瘾啊。拜登现在说这话还有一个原因呢，就是现在美国在大选啊，美国在大选啊。美国大选，他要得人心的话呢，美国人民就是看谁强哈啊，他就选谁啊。强表现在哪里啊？就是口头嘛，对不对？那个川普前一阵说什么？说中国如果武统台湾的话啊，我就轰炸北京。当然说他说轰炸北京啊，他不是指北京城啊，他是轰炸整个中国，轰炸北京政府，他是这个意思啊。那么，川普说了这狠话以后，拜登能没有回应吗？现在呢，他就开始强硬了，对不对？他有这么一些背景在里面，有这么一些目的在里面啊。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